大家好，我是将天下万事用通俗的词藻进行讲述的故事会万词汇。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个重大的事件，俄罗斯权威机构爆出资讯，他们说一名美国女性宇航员在2018年故意用电钻漏国际空间站的俄罗斯联邦号舱体，导致空间站漏气，险些启动紧急状态。到底发生了什么？真的有这回事吗？今天的视频我将向各位讲解。美国女宇航员瑟琳娜·奥南·钱塞勒的父亲是一个古巴裔大夫。大家知道，美国的古巴裔都是从古巴叛逃出来的，对苏联和俄罗斯充满敌意。他从小长在这样的家庭，意识形态可想而知。他有幸在2018年6月6号乘坐联盟号飞船抵达国际空间站，并驻守半年多一点。不过他的运气并不好，在太空中得了血栓。在太空中得血栓是非常严重的疾病，因为太空站里没有专业的医疗设备进行手术，更何况是处于失重的状态。在地球上可行的医疗手段在那里几乎都不可能实施。他在太空中受到病痛的折磨，非常痛苦。可空间站又不是说想回地球就回地球，等一个飞船过来要很久。于是想出了一个非常令人遗憾的解决办法，他跑去俄罗斯制造的生活舱，用电钻试图钻孔，企图激发太空站紧急状态，从而可以紧急撤离回到地球。为什么对俄罗斯生产的联盟号舱体下手？这样他可以指责是俄罗斯的工艺不精，这样他可以在美国没有阻力的说这些话，并且做到政治正确。因为在美国政坛你必须反俄，但他对俄罗斯舱体不够熟悉，而且是在失重状态，所以并不能很好的控制。他钻了好几个地方，只有一个孔真正的钻透了，但孔比较小，没有造成大的灾害。俄罗斯宇航员用环氧树脂和薄纱做了临时修补。此事我在之前的美国研制太空洗衣粉的那期节目中提到过。之后2名俄罗斯宇航员进行了近乎8个小时的太空行走，对这个钻孔的外部进行了取样和修补，并将取样后来发回了俄罗斯地面进行研究。而研究结果令人惊愕，漏的洞是从内部往外钻的，而不是之前的以为的地面组装人员失误，因为那样的失误应该是从外往里钻孔才对。俄罗斯要求美国交出监控录像，但在那特定时间段的摄像头资料美国无法交出。俄罗斯要求涉事宇航员进行测谎仪测试，也遭到了美国的拒绝。俄罗斯认为美国女宇航员嫌疑极大，几乎可以肯定罪魁祸首就是她，但美国全盘否认。美国的态度很有趣，一方面对此进行否认，但另一方面又拿不出任何有说服力的细节进行驳斥。实际上这名美国宇航员之前也有过劣迹，在2018年他在国际空间站上破坏了一个马桶，因为那个马桶设计的不够合理，很不利于女性使用。大家要知道，国际空间站上大部分的马桶都是俄罗斯制造的。有的人可能说，一个马桶有什么大不了，非叫俄国造？这可是太空里的马桶，是在失重情况下用的，和地面用的完全不同。对这种专用马桶需要投入大量的资金和时间进行研发才能造出来，美国太空事业的预算本来就不够用。那有人可能说，外包给商业公司不就得了？马斯克能做出世界最棒的太空马桶，可关键是马斯克是个商人，商人是逐利的。这太空马桶需求太小，一个空间站也要不了几个，全世界能造空间站的国家寥寥无几，所以说你就是卖的再贵也捞不了多少钱，没有多少利润。俄罗斯这好歹是现成的，能够直接花钱买过来用。不过老毛子做出来的东西确实粗糙了一些，可能不够人性化，所以因为这个事儿，他对俄罗斯抱有积怨也是很有可能的。虽说上厕所好像是个小事儿，可是如果人不能顺心地拉粑粑，也是非常容易坏了心情的。当初那个韩国唯一一个进过国际太空站的太空旅客，都不能叫宇航员了，只能叫太空旅客，是个女的，叫李素妍。她回到地面时接受采访时透露过，她上了太空出现严重的便秘，而且还吃了韩国产的太空泡菜，发生肠部的胀气，极其痛苦。在太空里没有地球引力能帮你排便，她当时迫于无奈，只能用真空抽取的方式
对准肛门，强行将大便吸出。小便由于不熟悉排泄的正确步骤，也弄得浑身多处尿液，狼狈不堪。她睡觉时甚至偷偷的哭了。作为一名感性的女性，厕所上的不爽产生情绪也是可以理解的。但破坏厕所这事儿就过了，毕竟太空上的厕所可老鼻子贵了。当然了，美国对破坏马桶这事儿也是矢口否认，毕竟空间站上发生的事儿离普通人太远，咱们也不可能亲自上去做调查，到底发生了什么，当时在空间站的宇航员都明白，只是由于政治原因，在地面上就会有不同的说法，一般人甚至包括记者也没有条件进行独立调查。虽然由于这个风波，在美国又掀起了新一轮的反俄浪潮，但是美国 NASA 并不想终止和俄罗斯联邦宇航局的合作。说白了，美国的太空方面还是缺不了俄罗斯的技术和支持。那个 NASA 局长兼参议员比尔尼尔森说，美国和俄罗斯在地面上关系不好，但在太空中有合作。我觉得他说这话挺无耻的。美国一方面在政治上极度反俄，一方面又想继续占俄罗斯的便宜。这就好比一个人在你邻居下说尽你的坏话，还做尽对你的坏事，然后同时还要求你和他合作，在很多方面帮他。大家说说，天下有这样的道理吗？难怪俄罗斯联邦宇航局局长卢格金公开说，将在2024年合同期满后不再与美国继续合作，并离开国际空间站，转头与中国合作，在天宫空间站开展合作，并与中国合建月球基地。其实美国女宇航员的声誉本来就不是那么好，在之前，美国女宇航员安妮·麦克莱恩因为涉嫌在国际空间站未经允许登录同性配偶的银行账户而被指控，这也算是宇航员中犯罪第一人了。我知道我这部视频发出后，肯定又有很多人说我美国人说的才是真的，俄罗斯不可信，对我进行攻击。我只想指出，美国为什么不敢公布当时的监控录像？为什么不敢接受宇航员测谎？还不是心里有鬼？这叫我想起了中国敞开大门，在2021年1月接受世卫组织对武汉病毒所的调查，可美国却紧闭大门，对德宝进行调查的呼吁，装傻充愣。面对这样的国家声誉，我想这事儿信美国还是信俄罗斯，大家心里自个儿都有一杆秤。那么这件事儿，您是站美国还是俄罗斯？希望您在评论区留下您的观点，我们一同进行探讨。如果您喜欢我的节目，也请长按点赞按钮为我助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